眼渺小，犹如尘埃。奔跑的心跳声，挥中你的神态，告别过去，用一场对白。列车的轨迹将秘密渐次解开，而你却说往日已不在。这一段危机躲过意外，但心肠多说可摘。在抵达之前选择推翻结局，将它更改。把星球当作沿途展开，去开它一个时代。手掌在笑的火花也逐渐